区的管理员已经证实了这个问题，看到那个穿防护服的那个警察跟保安一起来了，已经。你看，这天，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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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高烧39度4天，然后在我们医院看发热门诊，那一刻开药没有药，下来退卡发脾气。你看摘下口罩咳嗽呢，故意对着里面咳嗽。哇。